仗啊，要真实，真实。1996年，电影《长征》开拍，为真实的再现中国工农红军长征的艰辛和伟大，导演翟俊杰带着整个摄制组重走了一遍长征路。我有一种战士的荣誉和情怀，我愿意表现他们，而且我愿意能够尽可能好的去艺术化的表现他们。作为一名军旅电影导演，翟俊杰对战争题材的影片情有独钟。在过去的30多年里，他拍摄了10多部经典的作品，给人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我也喜欢小桥流水、爱情什么，我都喜欢各种题材，挺喜欢。但是呢，战争军事题材，然后呢拍这个东西，这是我的职责，是我应该担当的，是我的责任。通过真实的表现战争的残酷，塑造中国军人的形象，在翟俊杰看来，是自己作为一名革命军人的荣耀和使命。而这样的认识来自于他童年的经历。1941年，翟俊杰出生于河南开封一个清贫的书香门第，父亲是一个革命者。我小时候，我父亲教我风在吼，马在叫，黄河在咆哮。翟俊杰从父亲的嘴里听到了舅舅的故事。我的二舅父在抗日战争的时候不辞而别，就从那个灶堂里摸了一个没有烧透的柴，在门上木门上写了个爹娘下辈子见，走了。后来知道打日本鬼子牺牲在太行山下。二舅的故事对翟俊杰的童年时代乃至整个人生影响最深。爱国的情操，这个给我心里头真实铭记得很深很深。1949年，翟俊杰8岁，跟随父亲唱着解放区的天是明朗的天，迎来了新中国的成立。那之后，他看到了夏伯阳等苏联电影。站住，哪去，给我来。他梦想着自己有一天也可以当一名演员。1959年，西藏军区在开封招收文艺兵，翟俊杰报了名。经过政审和业务考核，翟俊杰被录取了。这一年他18岁。翟俊杰带着一本斯坦尼斯拉夫斯基的演员自我修养来到了西藏，第一次进入了高海拔地方。那最高的时候，你像聂拉木边防进站可能有5000多米了，主峰7249，就在那种环境下还卫兵服务，有时候给战士慰问的时候冻僵了，说不出话来了。在严酷的自然环境下，翟俊杰和他的战友们还要到边防前线慰问演出，也经历战争带来的生死考验。边防五团屠副团长最后那天比我们早出发了半个多小时，没想到等到我们赶到的时候，看到远处冒出了大烟柱浓烟，有情况，我们都下车拿着枪嗖嗖前进。到那儿一看，他坐那个小吉普车被烧了，从里面发现几个都烧成像焦炭一样，都认不出人了，几乎是没人吭声，默默地清理着现场，就听见那个风瑟风这样的声音，那个仇恨
那个每个人的眼睛里。西藏高原五年的军旅生涯，将翟俊杰从一个文艺爱好者锤炼成了一名合格的文艺战士。他先后在《同志，你走错了路》《哥俩好》等话剧中担任主要角色。1963年5月，西藏军区文工团大型话剧《雪山朝阳》在北京汇报演出，引起了轰动。翟俊杰在剧中扮演的作战参谋王干，给人们留下了深刻印象，也为他争取到了一个艺术深造的机会。1963年9月，在部队领导的推荐下，翟俊杰以优异的成绩考入解放军艺术学院戏剧系。在解放军艺术学院的4年，翟俊杰开始真正的学习表演，从台词到形体，再到戏剧表现技巧。每天早上闻鸡起舞，都在那小树林里头练台词基本功。八百标兵奔北坡，炮兵奔。1967年，翟俊杰毕业了，踌躇满志的他却没有想到被分配到了解放军报社。这是一个与理想相差很大的职业，但翟俊杰还是服从了组织的分配。10年间，他走遍了大江南北，深入到基层部队，用文字记录了很多鲜活生动的故事，也结识了一大批优秀的老艺术家。前辈们对艺术的追求和对工作的严谨态度，给翟俊杰留下了深刻的印象。这些老同志教我做一个正直的人，而且教给我文字上的鲜明性、准确性。采访时的所见所感和前辈们的鼓励，激发了翟俊杰的创作欲望。他将对远洋海员生活的体验写成了电影剧本《远洋》，受到了八一电制片厂著名编剧黄宗江等老一辈电影工作者的赞扬。1976年，在黄宗江同志的力荐下，翟俊杰被调到八一厂从事编剧工作。这一年，他35岁。之后的10年间，除了担任编剧，翟俊杰还先后在《锅碗瓢盆交响曲》《木屋》《黄桥决战》等影片中担任了主要角色。他塑造人物的精准程度经常出乎导演的预料。1985年秋天，翟俊杰突然间接到了一个任务，八一厂导演杨光远邀请他共同执导一部名叫《血战台儿庄》的电影。从此，翟俊杰的电影导演生涯开始了。这一年，他44岁。用我的话说，叫强行起飞，最好的大好的年岁岁月都给那样过去了。尽管也有很多收获，于是呢，真正做这个，就从《血战台儿庄》开始。血战台儿庄逼真地表现了抗日战争时期台儿庄战役的惨烈和抗战将士誓与入侵者血战到底的英雄气概，被称为是战争影片在艺术上的突破。而影片中大到战争场面的设置、演员的挑选和表演，小到服装道具的使用，都有翟俊杰的付出。战争片四要素：烟火、土血。打扫一下卫生，身上还灰头土脸，战争可能还有腮红、眼线、小衬衫雪白，衣服、帽子、帽檐都像刚从这个服装厂制作出来，还硬硬带浆，像话吗？细节，细节要特别特别的重。1987年，抗日战争胜利40周年，《血战台儿庄》一上映就引起了轰动。在当时只用三四角钱就可以看一场电影的时代，
创下了中国电影2.7亿的最高票房纪录。按今天的电影票价计算，绝对是一个天文数字。影片还获得了1987年度金鸡奖和百花奖的多个奖项。翟俊杰也因为在剧中扮演川军师长王明章，获得了金鸡奖最佳男配角提名奖。我觉得说艺术创作这是一个，就是自己头脑里头有一个担当的任务，你不管什么题材，然后呢真能够很好的把握到，用种历史唯物主义的态度来对它，真诚的、真实的，不是粉饰的，更不是产生偏差的去表现生活、表现人物。真诚、真实的反映生活、表现人物，是军旅导演翟俊杰30年来始终坚持的创作原则。继《血战台儿庄》之后，翟俊杰执导了《共和国不会忘记》《大决战》等多部影片，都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飞机马上就到了啊！现在已经预备了，飞机一来的时候马上上机，以后演练一遍，打两发硬凹弹，退回原处就准备实拍了啊！翟俊杰有一段最为自豪的经历，从1994年到2006年的12年间，他曾三拍长征。我觉得每一次拍长征都是一次自己心灵的一种净化的过程。翟俊杰坚信，长征是一个伟大的历程，只有让人们感受到真实的长征，才能懂得长征精神。包括选景的时候，我都叫演员跟我一块去。那关演员什么事？但是我说，这种万水千山、穷山僻壤这种极其艰苦的地方，就可以向你们、向人物、向历史靠近很多。解一军团，叶政委吗？我是朱队，总部晓得你们打得很艰苦。没开机，导演要求我们都穿上红军的服装，要自己找这个感觉，每天都穿着这衣服，然后这个副导演带领着啊，早晨起来跑步啊，就跟那整个军事化的行动，互相之间啊谈戏谈戏，这个对台词啊找感觉，不开机啊跟开机一样的劳累。除了对服装道具这些近乎苛刻的要求，在人物形象塑造方面，翟俊杰希望演员从外在形象到精神方面都能向人物靠近。除了让他们研读长征的历史，他还想出了一个绝招。翟导说，一个你们要饮食上要控制，第二蒸他们，就是说把油给蒸出来，好家伙，蒸桑拿蒸出来。让我看一下，我就不信国军骑这个川军就这么厉害。然后大学说，一个多月魔鬼式的饮食控制和大量的运动，影片开拍前每一个演员都瘦了很多。唐国强同志40天减下去26斤，你看和那个历史照片多像啊。而且呢，刚开始我叫化妆师加深3档到4档肤色，那不是白皮嫩肉，但是到最后拍到长征后期，到川北草原时候，基本上不要化妆，都已经成那样了。除了外在的真实，翟俊杰还要求演员们态度真诚。真诚两个字，不管是在心情压抑的时候，还是得意的时候，还是取得了胜利的时候，通过这些点呢，我感到尤其选取这些事件，我想能够把握住真诚这两个字，就会出现一个可能比较新的形象。翟俊杰笃定，真诚的拍摄，真诚的表演，一定能让观众看到一个真实的长征。
一定能被红军顽强的意志打动。演员最可怕的地方就是技巧，很多演员的表演是有技巧的，就是他这是一种套路，他演的所有的人物所有的戏最后都是一样的，这就是他的技巧。在表演上他要求的真诚是去掉你的技巧，去掉你的这种表演痕迹，你真正的从人物内心出发。这是电影《长征》中的一个片段，红军女战士王彩秀过草地的时候不幸被沼泽淹没，壮烈牺牲。拍摄这场戏时，已经55岁的翟俊杰坚持一定要找到当年红军经过的沼泽地才肯开机，他要演员真的沉下去。拍什么？太冷了，最后5分钟，凉啊！你等着那边，我就给你来了。好了，这儿。哎，李大姐，可以给水面上。那个就那个水面上，一个手是水面上挣扎到这儿，就是人呐，只要一过胸啊、背啊，还有点半窒息状态，像就露这个头，就这样的。杨杨，好，没声。停。好。人淹没了以后，圆圆手在慢慢沉没下去，手一定是最后窒息了以后。为真实的表现红军女战士被沼泽地淹没的悲壮，翟俊杰细致到连一个小小的动作都不放过。停，到底了，你在水头一定要沉5秒钟。下去。可像个战士一样去冲锋陷阵，永远保持着对电影创作的激情。30多年来，翟俊杰始终牢记自己作为一名军旅艺术家的神圣使命，他用近乎完美的细节要求，对作品真实性的把握，将军魂二字深深地植根在了他的每一个作品、每一个人物身上。做一个军旅导演，怎么来认识历史，怎么样来表现历史，所以现在说我是坚决不能赞成的。你比如说黑我们历史，历史虚无主义，然后呢说不好啊，年轻人，亲爱的年轻人，你不知道这个历史怎么回事啊，是吧？对中华民族的一场苦难史、抗争史，不能把它演绎成一个游戏化的娱乐史，那就缺乏起码的敬畏了。2003年，62岁的翟俊杰又用长征精神拍摄完成了一部反映1998年抗洪题材的影片《惊涛骇浪》。还是一贯的坚持真实，还是执着于塑造军魂。长征精神、抗战精神、抗洪精神，从某一个角度来看，何尝不是
中华民族传统美德的集中的一个表现。英勇顽强，不怕吃苦，勇于奉献，都可以包含进去，那是一种中国精神。30多年来，翟俊杰始终坚守艺术理想，锤炼人格修为，为军队存正气，为官兵传美德，肩负起强军兴军的历史责任。2005年，翟俊杰获得了国家有突出贡献电影艺术家荣誉称号，这一年他64岁。我一直到现在拍了这么多影视作品，我始终每一次在接受新的拍摄任务，我老是觉得有点如履薄冰，力争做到无愧于我们时代的作品。2009年，68岁的翟俊杰从八一电影制片厂退休，但他的创作激情依然高涨。现在的翟俊杰已经76岁了，但他依然忙碌。由于角色的置换，我又是导演，他希望能将自己的创作经验分享给年轻人，帮助他们去创作出更多更好的电影作品。他说，这是一个老兵的职责和义务。我觉得一个人生理年龄可以增长，艺术年龄永远保持年轻，为了我们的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中国梦，为了习主席也提出来强军目标，我还想继续的深入生活，再为咱们国家的战争军事题材能贡献一点微薄力量，继续尽到自己做一个人民战士、做一个兵的职责。Oh.